哎呀呀，是谁入了洗玩具？我不舍。收到一个好大的快递，包裹的真严实，好有分量感，可以当小雅零食。也有很多刀模可以选，我选了几个基础款的。选了个胶片感的刀模试试水，胶带贴上，防止模具乱窜。手摇好有意思，直接秒回小时候玩过家家。秒脱落，脚感小相框完成。用这个相框做个手章吧。谁囤了这么多纸盒？我好像还没有尝过奥利奥的所有味道，每次都是拿那么几个口味。下次一定换。接下来一起沉浸式手账。